迈入第八年的国立东华大学角落艺术节即日起正式开展。今年校内外有82位艺术家共同参与，包括了摄影、绘画、装置等多元艺术，在校内各个院所、室内外角落及景点遍地展出，点缀校园。即日起展出到1月9号，欢迎民众可以前往校园来参观欣赏。日前开幕，迈入第八届的国立东华大学角落艺术节，由艺术与设计学系田明章、韩玉琪、黄淑雅等3位教授带领跨院系学生共同策划，邀集校内各学系及校外艺术工作者、国风国中等共计82个创作团队以及个人参与。今年创作项目有摄影、录像、绘画、雕塑、装置、表演等多元的艺术，各自在校园遍地开花展出。从2014年开始，我们每年都有举办。包括去年疫情非常的艰难，但是我们还是办了第7届。那今年的比较大的特色是，大概是最多参与者的一次，大概82个团队，那遍地开花在东华的各个角落。那再过来就是跟艺术学院有2件事情相关，是第一个是艺术学院的新大楼刚成立，所以我们这次的开幕式就安排在新大楼的正门大厅举行，那非常的热闹。那第二件事情就是我们这一次角落的工作伙伴本来是自主性的一个团队，那这次我们就进到艺设系的硕士班的一个课程里面，然后由课程的20位同学一起来操作，所以这整个能量又更大了，所以今年其实办得特别的丰盛。就是今年有一个特色，就是说除了新建大楼的完成之外啊，因为疫情的关系，今年的创作者有一个某一类型的创作者就特别明显，就是说大家都很想要跟别人做交流，可能是因为疫情，大家可能上课啊都在家里啊线上的时间太多了，所以很多都是互动式的，可能民众要参与哦，可能填个问卷啊，或是表单啊，哦，或是弄个小贴纸啊，然后可以有一些互动的这种情况特别的多。角落艺术节顾名思义，就是展场可以在墙角、楼梯间、门口、水边、栏杆、墙面、树上等做任何的发想创作展示，在东华校园各角落都可以看到不同的艺术创作，让作品不再局限既有的框架，开启学生无限的想象空间。展期即日起至1月9日，欢迎民众在校园散步其中发现惊喜。记者蒋邦彦说，丰商报道。